V 汪汪 V 汪汪，你没有看错，这个是透明的喉管，它拿来干嘛呢？来，我给你们看。啊，原来是接这个。哦，接一下先。哇，还可以这样玩啊，这样爽啊，还可以去 gas 哦。gas 在里面哦，透明哦。如果它黄黄，不是看得到？哦，还可以这样子玩啊，很爽一下哦。哦，哦。